福建乡三班船长林义山，伫旧年底向政府申请小型工程补助款，买了一台自走式水母机，替村民将记录的手机夹好嘴。除了减轻清洁队甲焚化炉的负担以外，嘴起的手机盒啊，卖当嵌伫土里，保持土的湿度，甲做有机肥。26号早起，乡长周延鼎甲代表会副主席，嘛特别前往了解这自走式水母机使用的情形。船长现场示范将废弃的手机夹后嘴，乡长周延鼎看了嘛真懊恼，真想推广给乡内其他村民来用。三百村的船长吼，咱的林船长吼，啊，伊吼听有眼讲啦，伊这回吼啊买一只咱的这个做水母机吼，啊真实用。啊，今仔日吼特别哦，我来大家看吼，伊这个水母机会当甲咱一寡多余的一些树木吼啊拆除之后吼。会当马上分水了，啊来做有机肥。啊，所以讲哦，啊今仔日吼，咱啊专工吼来拜访咱的村长，啊看伊安怎用。啊，而且吼，因顶嘛要鼓励讲吼，咱每一村啊，若有机会啦吼，若会当吼买一台水母机吼，甲咱庄内一寡妨碍道路、妨碍交通的一寡一寡树木吼，会当甲收收咧吼，啊甲分水了后呢，佫会当来做有机肥，啊会当来保护咱的土地吼。啊，就唔免讲吼，清洁队全部拢载去咱的焚化炉来烧。啊，安尼的时吼，这种物件会当甲做废物利用。啊，所以讲吼，非常感谢咱的船长吼，有这种想法，啊，会当安尼来做。船长林义山表示，当初船办公室选择来买，是考虑到船内手机处理的问题，为了减轻公所清洁队收运处理的负担，所以伫大部分船办公室选择买除草机的时阵，伊选择了水母机。除了会当四界为村民处理树枝树叶啊，解决村民的困扰以外，加固的树枝树叶啊，嵌伫咧土壤面顶，咪当减少杂草，以及保湿做有机肥。诶，树尾吼，甲树枝的问题吼，自从袂使伫外口烧以后，问题就足济啊，吼，所以讲会造成真济单位的困扰。吼，啊，村办公室呢，伫旧年的年底，甲咱的县政府申请。小型工程的工程补助款，哦，阮就去买一台树尾分水机，哦，要来服务咱村民，要来服务咱的村民。啊，这台分水机呢，一来等于解决咱村民真侪树尾、树枝修剪落来无地去的问题；二来呢，伊阁会当替清洁队的公所的清洁队减少真侪工作量。咱溪州的焚化炉嘛，会当减少真侪负担。第三咧，伊分脆落来树沙啊，嵌伫咱的土面，伊有真侪功用。第一点咧，伊袂发臭；，过来咧，伊有土地保湿的功用。第三咧，顺续阁会当做有机肥，吼、哦，这对咱的土地吼、哦、是真有帮助。啊，这是咱村办公处一点啊小小的力量尔啦，吼、哦，所以讲希望讲咱大家来爱咱这块土地，爱咱台湾。自从今年溪州焚化炉禁止清洁队载运树枝进场，以及禁止烧树枝了后，造成公所甲民众真大的困扰。三班村长林义山伫去年就会当看到树枝处理的问题，乡长周延鼎等拢真懊恼伊的眼光。新竹华新闻蔡良谦复兴采访报道。